漫漫长冬该过去了。第一次见到你，就想认识你。在酒吧，在窗外，看到你就想认识。过去没有过。小果，听你的。后来想起这天晚上，始终认为这才是和林一阳真正相识的开端。这里，这个华人囚房里的人，才是他。林某阳心里有人了。这里的阶梯有很多都被雪盖住了，一不留神就会踩空。是不是把你耳朵弄伤了？没有。那你觉得我穿什么最帅？运动装吧，或者卫衣。我之前说难吃的那个热狗，就是在那边那加油站买的。我们刚路过那个加油站，你看到了吗？忘了问年份。酒这种东西，每一瓶都独一无二，尤其是有年份的，能喝到都是独一份的运气。你出生那年，我是说酒。你是不是想追谁啊？你有男朋友吗？或者说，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？祝你成功，得偿所愿。那两个咖啡豆，这个是树莓味，是我给你的吗？每次都赌，又不是没经过。今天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，白亏。谢谢你把自己完全交给我，交给一个未来还不稳定、没有家的男人。谢谢你。你以后打算回国吗？不回去，我来迁就你。能做的事情，都让我来。这些年我过日子，只想今天。人想太多，顾虑太多，只会削弱执行。小六，你服个软，是你错就认错。你走吧，东新城没你这个人了。不过以后得多想想。林阳，我就是你人生的退路。往前走吧，你身后有人。林阳，欢迎回国，欢迎回家。我只真爱你，全真。对，那怎么没有指针呀？你能不能方向呀？小水果，小果实，小果，都是你。You know I love you so. She's so perfect, and I'm ready to spend the rest of my life seeking for love. Look at the stars, look how they shine for you. 英国，我喜欢你，我爱你，我想娶你，你想嫁给我吗？